那个纸筒啊，那个纸后面变卷变形了，放在那里受潮了，我把这两个纸筒卡掉了，它不会皱，刚才老是皱。嗯，喂，队长，我在新厂这边，我等下过来，你过来了没有？啊，你过来了。哦，你们就要把地址发给他是吧？好。这个值的时候。